狗为什么要吃屎？何涛，职业兽医师。狗狗出现这种行为，通常可能是因为以下原因导致。首先，可能是由于狗狗吃的食物没有完全消化，排出的粪便含有大量养分，因此狗狗会出现吃粪便的情况。建议主人及时清理狗狗的粪便，采用少食多餐的方式进行饲喂，或者在食物中还可以添加适量的益生菌，帮助狗狗消化食物。其次，狗狗患有异食癖，就会出现吃自己粪便的行为，有的狗狗还会出现舔墙皮、吃土块、吃塑料袋等情况。这主要原因在于狗狗体内缺乏微量元素，或者是微量元素不平衡导致的。建议主人给狗狗饲喂宠物专用的微量元素片剂，平时饲喂食物时应注意搭配，并且购买微量元素维生素平衡的狗粮。